新加坡，这是第一次来到新加坡。对，就是我第一次。之前的、对新加坡的印象有没有一些地方啊或者美食啊有吸引到你的？这次可以来。我很小的时候有一个叔叔是在火车上就是偶遇，然后他非常喜欢我，然后当时是我跟我妈妈在车上去看家里人，去齐齐哈尔看家里人，然后路上就碰到了这位叔叔，然后他是和一个 group， 好像他们有一个road trip 还是怎么样，然后他是新加坡人，他们都是新加坡来的，然后他就很喜欢我，然后给我巧克力吃啊什么的，我那时候很小，然后从那个之后，他就每年都会给我邮。就是 Ferrero Rocher 这个 chocolate、是我、这个 chocolate 是我人生当中第一次吃过的那个，就是新加坡邮到哈尔滨的 chocolate、okay. 然后他每年还给我寄那个就是 Chinese New Year 的那个 card、然后就特别的好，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在国内内地还没有 Ferrero Rocher， 也没有那种特别 fancy 的那个 Chinese New Year card， 所以我就特别特别那个想来到就是新加坡能看一下，就是这个输入是在一个什么国度什么一个环境下，就是我特别向往来看一眼，然后今天终于来了，然后我觉得跟叔叔见到面吗？还没有见到，有对、okay. 但是 it's been over probably尼加马的专辑啊，我还想往里多放来着啊、真的，然后觉得还是精益求精吧，就是把我最好我觉得最满意的是六首歌放进去吧，那再赶快改版，好啊，然后加的有要改版了，要改版就在大概什么时候，什么时候？十二月，十一月，应该是在12，对，应该是在年底。OK，所以请所有的媒体朋友哈，可以多关注一下。我刚才来的车上，我还在看改版的封面，我在想选哪一个。所以也会加一些新歌下去回馈歌迷，因为大家都真的很爱你这张专辑。我会加一些新歌，然后再加一些 MV、DVD 的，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的，就视觉上的东西。就是不懈的努力吧，我觉得一直我也没放弃这个，我母亲最开始反对也是因为她觉得我就是一时冲动啊，就是比较心血来潮你知道吗，就是估计她就是一会儿的事儿，但是我一直对，但是我一直都没有说 give up， 然后我就是坚持了好几年，然后最后录了一张 EP 出来，然后这张 EP 最终就是因为这张 EP 然后就被签到了加拿大的那个 network music group， 然后我跟我妈说的时候，我妈那个时候可能就逐渐她觉得就是啊，那可能我的女儿真是有一些 talent， 然后现在就是这样的话，我妈就已经完全是就是 supportive，super supportive，my number one fan。Good，OK， 对，因为我的 ex 们其实他们在我的生命当中，因为我还是比较专一的，我对感情也挺专一的，我跟他们在一起并不是说就是想一下就完事儿了，我其实挺专一的，然后我呢他们在我的生命当中很多都持续就是好几年的，所以在这个几年当中这些人已经就是我的 part of my life， 尽管他们现在不在我的生活当中，但是他们曾经是组造我现在的这个我的一个元素在里面，所以我要谢谢这些人，就不光是我的 exes， 还有就是其他之前我做过的任何的 mistake， 伤心的伤我的人，让我不开心的事情，包括那些好开心的事情和爱我的人，我觉得这些我都要去感谢，因为他们让我知道了什么是我喜欢的，什么是我要以后想留住的，什么是我不喜欢的，我不想要的，不想追求的，那我以后就远离他。我觉得这些所有的事情都是财富吧，就是智慧 wisdom。I don't like translating my songs from one language to another. I think that my feelings and emotions got lost in that translation. I'd rather have someone else to just write a, like a, write new lyrics for the song. Or I can write new lyrics for the song, but I don't want to translate the song. I don't, some meanings, like you just can't use Chinese to
to describe that English line there. Like, and that's when I feel like super frustrated, because I'm like, no, that's not what I meant. But so yeah, I don't translate my songs. Yeah, for example, on this album, I think everyone knows this Chinese song called 我的歌声里. And this Chinese song has a English version, which I call it, is actually the song on this album, track number 5, is called Handhold. You, like, if I don't tell you, you probably could never think it's like the English version of that Chinese song. But it is, because I used the chord progression from the Chinese song, and then I rewrote new lyrics, because I just finished watching the movie, and I finished watching a book, and I experienced some sort of emotions, and then I wrote that lyrics, handhold lyrics, and that's when I put the chord progression and the melody with the new lyrics together, and then I just kind of recreated a new song, rather than like translating exactly word by word and melody by melody, note by note. I think Handhold is still has that 我的歌声里 flavor in there. So yeah, take a listen. Depends on the environment, like what happened. For example, 我的歌声里 this song, this story happened, took place in Harbin, my hometown city in China, and everything happened in a Chinese environment, and the language that I was communicating with this friend of mine, it was in Chinese. It was Chinese, so that's why 我的歌声里 came out in Mandarin, even though I wrote it in my apartment in Vancouver, Canada, but it's still a Chinese song. A lot of other English songs, likewise, it's because they've took place in maybe America or Canada, like in the English environment. And my friends around me, they speak English, so it just came out naturally in English. So yeah, it all depends on the story where it took place and the environment. But it's weird, because sometimes when I write a song, I will sing something out loud, and it's not in Chinese, it's not in English. Mm-hmm. And okay. Yeah, it sounds a little bit like Korean, or maybe a little bit Cantonese, or a little bit Japanese, I don't know what language it is, but I just feel like this song should be in a different language. And that's when I feel like I should find maybe like a friend who speak a different language, then we can write lyrics together, or maybe find a lyricist from a different country, and we'll write a song, different song. But in North America, like Western culture, their pop music, they're more maybe rhythm and production based. Mm-hmm. So their melody probably isn't as memorable as some of the Canto pop or Mandarin pop, or the pop music we have over here, because they're into rhythm. They have this like really groovy bass line. 对节奏感 yeah. So I feel that's important in music. Like, so I feel maybe if I can bring that over here, and then bring the melodic part of our Chinese music, and then take that to a North American culture. And that's what's been happening, is that North American audience, they love my melody. They're like, you are so good at creating melodies. And I'm like, yeah, because I'm Chinese. 那些老外听到你的中文歌曲，他会有跟着哼唱吗？在你演唱的时候， yeah, 有，他们都能，他们都就是听完几遍都会跟着哼唱。OK。尽管说他们听不懂那个 lyrics， even though they can't understand the lyrics， but they still love the melody and they love the emotion、mm-hmm. that I carry through the melody。And I think that's something that I can offer to that world、mm-hmm. is my melody and my emotion. 所以我们是音乐没有国界的嘛，对不对？就是大家就通过那个旋律啊去感受。对，就是尤其是在自己唱自己的歌的时候，因为你知道这个歌的背后的故事、嗯，所以你在表达出来的时候是完全是很真实的一个表现，我是这么觉得，所以可能观众会去更想去听你在唱什么，因为他知道你在唱你自己的故事，所以 that's probably why
it touches lots of people. 对，就好像我听你的 Drench 一样，没有看歌词我也湿了。我觉得如果我没有出国的话，没有去加拿大留学，没有接受那边的西方的文化的熏陶和音乐 的熏陶的话，我可能现在在哪个办公室工作呢吧。就是我都不敢想象说我的未来会是什么样，因为那段出国之前就是很乖的，就是妈妈让干嘛你可能就干嘛，尽管我的内心是很就是 rebellion， 就是我不想那样，但是没有办法，我不想让他难过，我不想看他伤心，所以我要去做，为他开心。妈妈当初要你从事什么行业，是不是心里中有一个既定的一个规划给你了？对啊，你要长大你要当个律师哦，还是什么之类的。对，他什么都会去跟我说，然后反正就是你别做这个艺人就行。哦，真的。对，他是很不因为他的身边的人没有任何一个人能让他感受到就是做音乐或者做艺人是 OK 的。嗯，了解。他就专业人士对他来讲就 OK， 非常好一些的选择。对，他周边人没有走过这条路的，没有走过成功的，所以他会很害怕他的女儿走这条路，因为磕磕碰碰的我受伤他也会很难过，所以他不想让我受伤，所以他就不想让我走这条路。但是他不让我走的时候我也很难过，因为我就是非常想走。那你家里爸爸妈妈也有音乐细胞吧，因为你写的歌都这么好听，然后很小的时候就会表演了嘛，这个对不对？对，我妈唱歌也很好听，我爸唱歌也很好听，然后对对，觉得可能是从他们那儿来的吧。嗯 ，OK。我很喜欢 Tanya and Joanna Wang 的 music， 我是很早就有听过，大家有这么去比较说我的歌声让他们想到了谁谁谁，然后所以这两个名字我是经常听的。然后我其实因为我一直在，我2000年就出国了，然后可能在出国之后我也下定决心了说我要融入这个文化，融入这个社会，可能会有，我真是有一段时间和国内的一些乐坛啊或者国内的一些 news 包括电影啊什么的可能会有一些脱轨，所以有一段时间我不知道他们是谁，然后但是听人家就经常会说什么的，我说啊那我去听一下看一下，然后就看视频听音乐，我觉得真的是很棒。然后蔡健雅有一次也是我无意当中，这个名字我知道，但是我一直都没有时间就是真正听的他歌，然后有一次也是无意当中在出租车上面，然后听广播里面放的，然后我一下就被这个声音吸引到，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是谁，然后我就问，然后说蔡健雅，然后我就又感觉像发现新大陆一样，然后我说 I love her music. We should have this music like everywhere, and we should have more of this like singer and songwriter come out. 然后 same with Joanna Wang. Yeah, she's awesome. Both of them are awesome. 那我觉得不同之处可能是在，一个是我们经历都不同，所以写出来的歌词啊和感觉，我觉得肯定是不同的。可能在某一些音域上面，我的第一中音这面吧可能会跟 Joanna Wang 会相似一些，但是我觉得我的歌唱到一定的音域的时候，一定高度的时候是跟他是完全不一样的，我觉得我觉得有很大的不同，但是可能这个的用时间吧，就大家听我的歌声越多的话，时间越长，可能就越能区分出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就像你可能第一次见一个人，然后觉得长得很像谁谁谁，但是你看他好几年之后，你就发现他其实有自己的特点，然后其实跟那个人是完全不像的，所以就是这样。外形上不同，因为戴眼镜，他们没。就是他没有失望，他只是觉得我没有专心在念我的大学那个科，他会去让我说你还是把时间放在那儿吧。然后我这个音乐这个呢，其实是我很久就是几年时间的这么的坚持，到最后他才逐渐的意识到我其实就是往那方面走呢，所以他也没有说完全失望怎么样，就是只是说他觉得我不怎么听话了。
就是我让你做这个你怎么不做这个，然后你去做这个，然后所以他有时候可能会自己搁那儿就是嘟嘟生气啊什么的。对，他有说这些话，他说你要是想做一个，就他当时不，他不会理解我当时是想做什么，想实现想呈现的什么。现在他看见了，他知道了，但是当时他就认为我是，他跟我说那个，如果你就是想做个卖唱的，或者想做个唱歌的，你我送你出国干嘛呀？你在国内唱不也 OK 吗？你干嘛要出国？他不会理解的。这是妈妈对你说过最狠的一句吗？嗯，还是有更狠的？我忘了，我也不记，我就是聊到这儿想起来了。但我平时的时候不会记得那个，记得太多那个时候。那你有没有写首歌哄哄他这样子？妈妈这首歌特别为你写的。通常你写了歌曲之后，妈妈听了会跟你反应吗？因为现在她就支持你了嘛。那你做了作品之后，因为我知道汤雅有给妈妈听歌的习惯，然后汤雅妈妈就会在那边给一些反馈。那你妈妈呢，会这样子跟你？我不会。我要是在她面前唱歌，然后给她弹的话，我有试过，但是她的反应呢，是我不是很喜欢的反应，所以我就不了。OK。我就相信我自己就好了。是然后对，因为他点出来的呢，是可能这是我的一些毛病吧，或者是习惯。然后呢，我觉得但是我的毛病和习惯，如果老被挑出来，对，挑出来的话，你自信心就降下很多。是。然后尤其是被我骂，然后所以我就算了，还是对不住我的这点小毛病或者小习惯，就变成了我的风格，对吗？然后就变成了一个就是趋势的什么什么的，谁知道了。就是我有去找一些 pub 呀 bar cafe 找任何能在温哥华演出的机会的场所，我去找他们，然后给他们听我的歌，然后让他们能在哪一天给我一个 spot， 对，一个让我去表演，都是弹唱我自己的歌。我觉得这些经历其实特别的珍贵，然后特别的有意义。我觉得我在万人的舞台上面能那么的自如，然后也是因为我之前有过这么多的一些经历，我什么样的场合什么样烂的那个就是 sound system， 什么样的观众我可能就是都有经历过，所以我在现在这种环境下真正开始就大的 promote my music 去演出怎么样，我觉得我还是可以 handle 得了，因为之前有过磨练。就挺我挺怀念那段时光的。其实我要是现在再回到温哥华，我有时间的话，写新歌的话，我还是要保证一个月能在外面就是 live 表演一次，至少一次。OK， 那好。哎，没有人丢东西，但是这个我记得有一次我在台上唱歌，就弹钢琴，边弹钢琴边唱，自弹自唱，然后那个台子其实就这么高，就这么高吧。然后那个台下有两个喝醉了酒的人，男士白人，然后呢就是他们也不知道我的歌，也不知道我在唱的词，但是就是在台下就是就是硬朗的这样子，对，然后就想跟我唱，但是他又没有听过我的歌，也不知道我词是什么，所以就特别的乱。然后他们两个还都挺高的，挺大的，然后就把后面人全都给挡上了，然后就他俩搁前面，然后甚至有的时候就差一点就倒到舞台上面来了。我觉得他们两个自己内心世界还是挺 happy 的，但是我在台上的时候我就你就继续唱，不管他了，我就不管他了呗，我就自己唱，然后唱实在无奈的时候我自己就呵呵笑一下，然后台下人就是别人的话，就是没醉的人，其他人还是就是也跟着我笑，知道我在笑什么。然后最后那两个人没有办法，是被 security 给出去，对，轰出去了。不是我要轰的，但是他们真的是因为在加拿大，你要是他喝太多的话，在影响什么的时候，他们就会就是不去了。我想去挣这个零花钱，这个现金的这个钱，然后我能把这个花到我买 CD 啊，看现场演出啊，去跟就是朋友去见一些其他音乐人。但是去见音乐人，你不能说走大街上就见着了，你得去一个合适的场合，然后能见到他们。
或者是听一些讲座，这都需要门票的。所以我要挣的这个零花钱是想花在这方面，但我又不想花我母亲给我的学费钱，因为她不支持我做音乐，所以我只能这样。然后我的动力就很强，我就必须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就再怎么困难再怎么难的话，再怎么我要清理那个人的那个吐出来的东西，或者是就是其他乱七八糟的东西，我还是要去把它清理掉。但是后来就是这个人就是到最后就是他其实不是很尊重我了，就是我发现他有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 harassing 啊这样的，我最后还是决定还是离开了。除了这个之后呢，就在这个之后，我那时候又拿到了那个温哥华的枫叶卡，然后我有打那个就是体育场，就是开演唱会的地方，打冰球的地方，然后周边有那个 concession cashier， 然后我就去做那个 concession cashier， 然后可能就有倒酒的呀，然后就是卖披萨的，就是类似于这样的。然后还有从那个之后呢，我又做了那个那边的一个电视台的一个promoter， 就是帮他们就去宣传啊，卖衣服啊，卖他们的那个电台的一些产品啊什么的。我觉得那个也都很好的。但是这两个我为什么提到这两份工作，因为我在体育场工作打工的时候，我特别想以后能在那个体育场开一场我的演唱会。对，因为当时去的时候里面听到的都是像Celine Dion 啊，然后 Mariah Carey， John Mayer， Taylor Swift， Avril Lavigne， 就很多一些 Coldplay， 是有多大牌是有多大牌的哈，对，开心的喜欢的歌手。对，然后就在外边边打工边听然后我就想以后我也想这样。然后那个 CTV 那个也是我希望以后能在他们那个平台上出现，然后对，就一直做梦来着。然后现在其实离那个梦挺近的，一步一步的接近哦。那之前因为纯粹是学生嘛，然后也是很努力的朝这个歌手的目标前进。那现在当我的歌手，心境上有没有花了很多时间调整？你说现在我的心对对心态，之前就真正的加入了之后，成为正式歌手哦。其实对我来说吧，对我来说其实没有太大的变化。除了我身体上可能会有一些疲劳，精神上我很开心。但是我觉得这些是我一步走来的，然后现在还是要一步一步往下走。我并不觉得我现在这个我和一两年前的那个我有太大的差别。我觉得差别是大家认为的，因为大家之前可能不认识我，是在我现在在这么多镜头面前才了解到的这个曲婉婷。那他们可能对我之前不是很了解，他们现在就认为我是一个什么什么，但是在我心里我还是那个我。所以我也希望大家不要觉得我是什么明星啊什么，我觉得我就是你的朋友啊，然后没有距离感的。对，我就是一个比较爱写歌爱唱歌爱弹琴爱弹吉他的一个创作女生。然后其实我相信你们在你们的那个领域里面也是很牛的，然后我觉得我们都是一样的，没有什么不同。然后希望大家也不要给我太多的那个要求啊压力啊什么的，我觉得我就是一个很 real 很真实的一个人，你也那样我也这样，我其实有想过，我在加拿大留学的时候有想过参加，因为当时是在那边很热的是 American Idol 和 Canadian Idol， 最开始是 American Idol， 然后呢，我有想过我怎么能参加，能展现一下我的实力，但是其实我心里很清楚，我个人觉得，就光靠我的嗓音，光靠我的唱功，我觉得有太多人比我唱歌好听了。我觉得我的实力，我的亮点是在于我能写歌，我能创作，我能弹乐器，然后我还能唱，这个是融为一体的，我觉得这个是我的亮点。但是我觉得可能在一些选秀节目里面，这个亮点呢有的时候是爆发显现不出来的，因为他只让你唱别人的歌，他只让你唱翻唱的歌曲。所以
我有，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有想我是去还是不去。那我后来想还是了解一下看一下吧，但是他们有一个要求是你必须是 American， 你必须是美国人或者是美国居住的人，你必须是 Canadian 或者是 Canadian 居住的人。那我想我那个时候很想很热衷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并不是 American， 我也不是 Canadian， 我也不是他们永久居民，所以我没有资格参加他们的比赛。然后后来又左思右想，我就觉得我不是，我觉得我还是不适合选秀节目。因为你被选，真要被选出来之后，你可能到最后你还是要唱别人给你写的歌，因为可能他们觉得你的歌不够 pop， 不够火还是怎么样，所以你要唱别人的歌。那我就想那个时候我能不能接受那个事实，所以我觉得我可能接受不了，所以我也就没有再继续说想选秀出来。我就自己靠自己努力吧。我上音乐课的时候，有一堂音乐课的时候，老师跟我们说任何一种音乐都有听众，所以说你不要改变你的音乐风格，你也不要改变你这个人，你这个人怎么样都会，世界上总会有一个人是爱着你的，所以说你就要保持自己的风格就好了。所以我就坚信着我就是曲婉婷，就是这种风格，我相信肯定会有人爱我。Well, you know, when I first went to Canada for school, I actually picked a name for myself, an English name. My name was Betty. So I used Betty in that school, and teacher was like, you know, it's like a really old-fashioned name. Like, when you say Betty, you think of World War II, like a nurse name. You don't look like a Betty. I was like, oh, he's like, you should use your own name. Like your name is just like great, like wanting. You're wanting, right? You're wanting something. You're wanting. I was like, oh, okay, maybe, yeah, I think my name is kind of cool. Especially I'm doing music, I'm an artist. I can use a cool name. And wanting is a pretty cool name. Like, yeah, like you know what you want and you want that.